边？哦，那边有日式的灯笼吧。哇，好多樱花，大风景，这个有点大风景。怎么一些枯枝落叶？哎，这个湖，哦，有湖哎，可是有点干了。栏杆坏掉，请问靠近。今天也蛮多人的，今天是礼拜五。小心哦，小心哦！我刚才哎，那边，你不知道那什么樱花那边有写啊？和金樱啊。和金樱啊，它就是有点淡粉红色的感觉，所以还没有全盛开耶。是大岛樱跟安飞樱的枝龙交两次花期。对，第一次是在中秋节前后，第二次在农历年前后。所以它有两次花期，这样还蛮好的。还不错，所以可以看两次。所以下一次是什么时候？中秋节前后。中秋哦，所以九月多，九十月还可以再来一次。对。所以这边有两种樱花 是？感觉像。好像有两种。那边还有那个告示介绍牌。这个吗？三樱，这是三樱啊。可是这个颜色比较好看，但是它也是都没开，因为我看到好多山樱开的比较慢，山樱开花的状况就像这样而已。山樱就是刚刚我拍的那个桃红色，有时候拍不没办法，它个别照片拍不好的那个。好，那我们去漂亮的地方吧。可是我觉得应该要提字一下，有写字会比较好看一点，或者画图在上面，这样有点单调。我不知道我怎么脑中出现那个港片。什么港片？他提的那个灯笼，那个鬼片。哦，人皮灯笼哦。对。你知道为什么叫司马公园吗？为什么？有一只死的马。有一个石头做的马，所以叫司马公园。你有看到吗？那边。有看到吗？远远看去，那个地方。那也是。那边。哦，好，去啊，去那边拍照。有啦，有梅花欸，前面那里有没有看到洒落的叶子？这是梅花没错啦。他说我是什么花，我自己不知道。对啊，梅花。哦，梅花，这是梅花没错。嘿，这个比那边的盛大。这个开的比较久，因为这个梗大，很大一根，超大的。其实它这样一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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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有那个落叶落下来的感觉，好有 feel。然后那个风吹来，然后落叶落下来的感觉，好有秋意。秋意，现在是冬天来秋意。你可以讲秋意浓，快点，你可以唱秋意浓。你看前面有扫把。我们要去骑扫把了吗？前面有扫把。那你现在是什么飞天小女警？你是飞天小男警？
哦，它晚上应该会打灯啊。因为你看这些爱心上面都有灯管，这爱心上面都有灯管。这个、哦，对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弯的？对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真的好弯哦。它是翘箍了是吗？好吧，哎、欸，你去坐在那个扫把那边，你是坐在扫把那边？我好特别，我要坐扫把那边。对啊。就讨厌变成那个。你为什么叫司马公园？没有看到马了？前面那一个没有，是那一个，主要是那一个。它长青苔嘞，你知吗？那一只马，所以叫司马公园。是一个家具，而且这座家具有些贵。你说这个吗？可是看起来没有什么特别。对，你看说可以做地板雕刻，然后合板跟装饰用品。哦，这是专门有个牌，就是有一种。可是看起来丑丑的。台湾有个牌子的木头的里面的心啊。哦、然后你在外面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不懂，我不懂。我也不懂啊。哎、欸，好大颗的樱花，不是，应该说好大片的樱花。一片的樱花。不是，只有两片 ，OK。嗯，多很多。左右两边而已，没有很。所以是樱花大富豪。哇，这颗很大颗，可是可惜没有很多花，它还没有，有点可惜，这有点可惜。它是应该还没有长。有啦，有长了啦，少一点点而已啦。我看到好大只的蜘蛛，我觉得比较恐怖。哦，是蛛是吗？两只哎，两只哦。你有看到吗？有啊，我有看到啊，在那边啊，在那边。几件事哦？啊，看到了。敢死哦、喔！反正他离你那么远，你怕什么？好，石马公园啊！有看到一只石头做的马，他心里面偶尔。而且是2009年11月。我看到。嗯，所以他这个公园只有11年而已。这边应该有选那个东西，应该。看一下，那感觉没有什么立足点呢。快进去看。像啊，它这边海拔的关系，所以大部分就是长期会有一些云雾笼罩的问题，所以日夜温差大，所以这是他们主要的农作物之一。啊？所以它种的是这个，有树康啊，有那种糖分年，左边跟树康，就是它是仿，就是这边的房屋，然后告诉你说，其实住在南投日谷乡，因为他们湿气够。很重，尤其是竹峰村跟竹林村，嗯，还有河雅村，因为海拔高啦，湿气重，可能一般人，因为竹子其实是有排湿的概念啊，哦，对啊，所以可能它的那个湿不会整个那些湿，右边好，不对啊。做小孩才选择，你要两边都走。我说先走哪一边？都是鸟屎哎，好恐怖、喔。所以上面有鸟窝吗？有，一定有。那大街那么大。哎、欸，这个桥叫，哎、欸、叫，哇？鹊桥吧。没有没有，它有三个字，可是第一个字不是鹊桥，是它鹊桥没错，可是它第一个字掉了。那也帮我可以的、啊，看一下锁哎，锁鹊桥，所以你就是可以拿锁来这里锁是吗？可是没有人拿来锁啊。可是有人掉的是那个耶。哦，掉这个，可是已经都看不出来有字了。已经年纪久了。嗯，好。
哦，有啦，有锁，好小的锁，好可爱的锁。哎呀，而且重点是，哦，我想说它没有锁的地方，有啦，在这边，正常都在下面，它在这边，你看到吗？嗯，有点好笑。所以锁去桥没有做啊，它有锁啊。好，就一个，一个做代表，一个代表全部。